欢迎回到熊啾啾带着气球去旅行，我是肉肉。肉肉今天在屏东兰屿乡的一个二峰区这边，之后这个真是可以下去踏水的，我非常非常舒服。好，那废话不多说，我们今天就来做一个气球造型吧。那我们今天要做什么气球造型？我们今天来做一个钓鱼的气球造型。好，那废话不多说，我们就接着开始喽。来，那准备一条红色的气球，我到大概留八只手指左右。来，开始喽，来。做一个单炮，两个单炮，好，把它做成熊二节哦。这样，好，像这样。然后紧接着来做一个三只手指的单炮，好，一个一只手指的熊二节，三只手指的单炮，好，到这边，啊，紧接着来做大概二到三只手指的环炮，我们要做两个，像这样。一样，再做一个大一点的哦，只要比前面那两个大就好了，像这样。好，像这样。然后紧接着我们再回来做一样的哦，三只手指的单炮。好，一个熊尾节小小的，再做一个三只手指的单炮。好，然后我们呢扣回原本的前面的一个双熊尾节这边。好，我们到这边，到这边看得懂吗？然后我们一个出去就出来，好，我们再拿一条气球，来，黄色的气球我们当做眼睛，好，好，来，把这个就这简单，来，我们做一个单炮，再来是两只手指，再做一个单炮，有看到吗？做成双炮结绑起来就可以了。OK， 好，那我们就把它打结哈，这边把它打结。藏在哪里呢？来，一样把它藏在前面这个双熊尾节这边，当作是眼睛。好，像这个样子，有看到吗？好，来，接着我们把剩下这个气球有没有绕到后面这个环抱节这个部分，我们稍微捏一下哈，自己取一个大概的距离就好了。这样，好，然后等一下，看到吗？像这样没有，然后剩下这个就回来就好了，再回到原本的双熊尾节这边。好，我们整理一下哈。好，整理一下。我们的可爱的小鱼是不是就已经出来啦？有没有？好，那我们最后一步呢？要钓鱼吗？要钓鱼。那我们就是要把吹一根气球，那这根气球大概你吹长度一半就可以了，前面留长一点。看着就比较拟真，那然后把藏在它嘴巴这边弹起来，好，有没有？有没有？好，来，那么最后呢？好，要表现出它鱼的象征度，就来画上眼睛一样啊、可爱的眼睛。好，这只是可爱的母鱼。我们的可爱的钓鱼的气球就完成了。好，那各位粉丝，你们去做做看喽，拜拜。